布满了粘稠的液体，显然有什么活物刚刚从这里经过。预感不妙的兰达立马拉着惠子另寻出路，谁知下一秒，可就在兰达刚转身撤退时，一只巨大的黑爪就突然冲破了船体，掉落的碎片瞬间将他压住。惠子急忙返回营救，可无论他怎么用力都无法将对方救出。好在关键时刻肖尔及时赶到，这才在两人的合力下将兰达成功救出。然而那可怕的怪物却并没有离开，众人只好赶紧通过破碎的洞口跳出战舰，但下一秒船体就彻底侧翻，朝着三人径直地压了过来。虽然侥幸逃过一劫，但危机显然还在继续。只见一只长着巨角的飞龙猛然冲破军舰，朝着三人便俯冲而来。众人急忙跳进坑洞内，这才勉强逃过一劫。看到那凶猛的飞龙又再次飞回到自己的巢穴上方，没想到这时惠子和兰达竟露出了兴奋的表情。